밤이 어제보다 더워 딴 사람은 몰라도 네가 잠들 일 없어 그 머릿속에 지금 누가 있어 啊，好不想起床了，而且今天阴天，但是我还挺多事儿要做的。一个是粉红给我发了2个看起来就是贼好喝，但是一看热量就很高、甜馊的那种咖啡，我想试试，就想尝试一下做一下。然后还有就是想给你们拍一下我在拼夕夕上面买了一堆0、7、8岁的，就是用来布置办公桌的东西，倒不多，就是主要是那个办公桌真的太老气了。虽然我之前说了我不想在工作中使好看的文具或者投入太多的钱，但是就是老气的办公桌看着又死气沉沉的，我就觉得稍微布置一小下，买点就是便宜的小东西弄一弄，我可能每天工作还会充满一些干劲儿。我准备现在就开始弄咖啡，因为粉红他们家在我这附近吃饭，我说等会儿下楼取快递的时候顺便给他拿一杯。这俩咖啡吧都是这种甜甜有点高热量的，但是我觉得很适合秋冬，就是秋冬你就想喝这种甜不馊的饮品。然后用到的是那个企鹅史记他们家这个浓缩咖啡液，就上周到的。一个是焦糖拿铁，要用的焦糖饼干和焦糖酱，还有一个是奥利奥生椰拿铁，要用的奥利奥 C。我想喝奥利奥生椰拿铁，我准备把焦糖的给粉红，因为我觉得焦糖太甜。嘿嘿嘿。这种粗暴的时候就得用一次性杯子。我每次看别人做饮品，就是拿冰锤在玻璃杯里倒的时候，我就很紧张。焦糖拿铁要用到焦糖酱，给它就是涂抹在杯壁上面，让它挂壁。倒入牛奶之后，再倒入咖啡液。我刚想说就欧可了，后来想起来它这个还有奶泡，它这个比较复杂，我的奥利奥就比较简单。哇塞，我这个奶泡打的也太成功了，这杯张粉红肯定喜欢。一是甜，二是有那个奶泡，就看起来像奶油似的。张粉红超爱吃奶油，他还会买那种喷射的奶油往嘴里挤，我贼服他这点。稍微装饰了一下，打了一点饼干碎碎。做完他这个做我这个超简单，加完冰块之后放厚椰乳，然后放牛奶，再倒入咖啡液就搞定了。哇，我觉得我贴纸配的好好看呢，好搭。出发，要到楼下了，我还得取快递呢，让我再欣赏一下。哎呀，我这贴纸选的怎么那么搭？嘿嘿嘿，嘿嘿嘿。我刚才去取快递了，把拼夕夕上面的小破烂凑全了，一起给你们拆。然后买了2袋零食，一个是虎皮凤爪，这个是老登上次来的时候来我家买的，我觉得挺好吃的，真的挺好吃的。然后还有就是恰恰的焦糖瓜子，我跟你们说哦，恰恰的焦糖瓜子是我觉得最好吃的焦糖瓜子，不接受任何反驳，就是比每个牌子都好吃。我把东西都凑到一堆了，这么一看我也没买啥呀。哎呀，妈呀，鸡爪子好扎嘴。我们现在都拆开，组装上看一看哈。快递还没开始拆，鸡爪吃没了。首先是我，哎呀，鸡爪是咸的，是我买的一个电脑增高的小桌，就是底下可以放小抽屉的。我主要是看中底下可以放小抽屉，可以放你一些0、7、8岁的东西。然后这个是我买的纸的那个书立，因为我觉得我们单位那个铁的太丑了，我不想要，所以我就买了这个纸的。然后它是2款的，一个长发小女生，一个短发小女生，然后我买了3个。这2个是亚克力的垃圾桶，然后还送的那个小贴纸，但我觉得这贴纸有点小，我想贴我自己的。我的贴纸到，我要撒么撒。嘿嘿，我贴好了，贴了我自己的贴纸，给你们看看转圈，可爱吗？嘿嘿嘿 ，Old School， 老年大学吗？是不是？哎，没拿住，是不是很可爱？当，我的快递都拆好了，也组装完了。我们来看一看我都买了什么小破烂儿。首先就是2个小熊的纸抽盒，这个跟我们办公室姐姐我俩一人一个，然后是这种小熊图案的。然后是那个亚克力的垃圾桶，也是我们俩一人一个。我把我自己的粘完了，然后把那个送的贴纸也装进来了。我还把我自己的贴纸也带着，到时候让他选吧，他自己再那个贴一个。然后是我那3个纸壳子书立。鉴于我上班这个单位的年头不是很久，我的那些书啊、材料什么的，这3个应该目前够装了，不够的时候我再买。然后是我的那个电脑增高桌，它就是组合的一个木板子，然后底下是4个小抽屉。我准备到时候给这4个小抽屉也贴点贴纸，哎，等到办公室再说吧。还有就是我买的4个粘钩和那个胶带切割器，就都是有点那种乐高的那种风格的东西。但是我怎么感觉这2个可能翻车了？一个是这个切割器，它那个中间那个卷轴有点大，我怕我的胶带放不进去；还有这个粘钩好像也有点大，我不知道我的那个擦手巾就是能不能套进去。
等到单位再说。反正就是这些零零碎碎的小东西，后续可能还会填，到时候再说吧。看我买了什么气罐儿，我要给我的气球打氦气，让它飘起来，然后明天简单布置一个场景，拍一点照片。说到布置场景，我就要请出我上2周买的那个大件了，你们还记得这件事吗？请看上集回顾。距离我卖瓜的那天应该过去小半个月了。我买了一个兔子，1.5米的兔子，就是1.5米原来这么大呀！我真是脑子里没有概念，它长得真的好大呀！这哥们长得也太大了，我家好像又住进来个人儿，笑死我了！怎么这么高？我才1.66米，他1.5米。我真的是脑子有包，买了个1.5米的兔子，1.8米的树。看一下它这个时间的这个提示，我准备先打铝箔气球。我好像气球买大了，毕竟我们家比较小。我为什么买这么大的气球？我们家大投影仪那个售后啊，我真的是把把敷衍我，把把出错。之前有一次就是一直对不上焦，其实是物理光线问题，然后他说让我给他邮回去，那玩意儿死大死沉的，我咋邮啊？然后这次是我们家一直在自动对焦，就是放一会儿电视剧就开始对焦。然后我问他怎么回事，他说遥控器坏了，让我买个新的。后来粉红就跟我说是不是要没电了，你换个电池。果然我换个电池之后就好使了，就是也是我傻，但是足以证明它的业务能力还不如粉红。啊，吹爆了一个，吓我一跳，爆了个蝴蝶结。我刚才找了半天打气筒，后来想起来去年我把打气筒都扔了，去年买气球送了4、5个打气筒，我脑抽都给扔了。我正在那犯愁呢，突然想起来，哎，我之前还抽风买了电动打气筒，哈哈哈哈。然后我在 PCG 上面买了这种就是动物园马戏团的小拉旗，其实我还买了彩色的，就是数字的那个拉旗，结果那家店一直不发货，我一生气退货了，所以我现在只有这一个小动物的拉旗，但我觉得可能有点零星可怜，所以不一定用它。我给我的兔子装扮了一下，戴了我的发箍，还有我的手带，嘿嘿，是不是可爱了很多？我跟你们说，我这是升级版，我的兔子带腮红，便宜的兔子没腮红，贵了80块钱呢。对了，给你们介绍一下，它的名字叫咏春，这名是小梁起的。他说要么叫咏春，要么叫叶问，我选择了咏春。就是我买的第一天给他看照片，他说这么老大，你是买了个保镖吗？说感觉他咣咣能给人2拳干趴下了。然后就说这个兔子的口号是我叫咏春叶问，后来就留下这个名字了，他就叫咏春。咏春吧，正面看还行，侧面看咏春脸贼长，獒长大长脸。看我们家咏春这夯实的小手，谁再惹我一拳脑瓜子干碎。我感觉最近走的路数都是很神奇各组，就是特别的无厘头。我这个投影就是恢复出厂设置之后，我到现在还没调大小呢，缺角更严重了，但是我还可以，我觉得我能逼死强迫症。算了，我穿了一会儿之后决定明天不挂这个小彩旗了。当然这个小彩旗还是很可爱的，你们可以去看一看。但是我明天不挂了，因为好像场景来说它有点小，然后其他的彩旗又没发货，所以就拉倒吧。正所谓没有最懒，只有更懒。嘿嘿，我今天又换了个位置头，哈哈哈。我本来还想打几个气球呢，我的氦气没有了，算了吧。看我的蛋糕可爱吗？哎呀，它太好看了，我太喜欢了，它怎么这么可爱？就是我要的样子，跟我要的样子一模一样。完了，它太可爱了，我太喜欢了。粉红说那别吃了，哈哈，把它做成标本。哇，我中气好多。这个气球泄气了，它已经降到咏春的肚皮这块了。看它的小伙伴还坚挺着。昨天不是我粉红吃了炸鸡还有烧烤吗？晚上又吃了蛋糕。我早上起床的时候是有点恶心的，就是觉得吃不下东西。但是我现在路上又饿了。不过我点了馄饨拌面，嘿嘿嘿。就是吃这方面我永远会做到未雨绸缪。现在不饿不代表一会儿不饿，人永远会饿。
来买油炸糕，哈哈，这炸的鱼，那多烦人！这棵树上长麻雀，这么多麻雀。糖油混合物的快乐。我好想吃糖葫芦呀！今天中午本来是去想买糖葫芦的，结果没有。然后我下班路过学校，看见有卖的，但是我又不能停车。我好想吃酸酸甜甜的糖葫芦，糖葫芦。我今天早上刷我女儿的视频，我就刷哭了，然后我一揉眼睛把隐形揉出来了。我本来要上那个水的，就是虽然说不要用那个就是眼睛人员来区分这个玩偶的内部，但是我今天看见堆堆裤回来了，我真的很激动的哭了。就是时至今日，我对莲娜贝尔的周边就还是没有什么兴趣，因为我觉得做的不够可爱。然后我开始喜欢它，就是因为堆堆裤和大家的互动。就是当然每个演职人员都很用心，但我真的好爱堆堆，就是我就是他给我的生活带来了很多欢乐，所以我就刚才一激动噼里啪啦的掉眼泪，停不下来。好想吃糖葫芦呀，我太想吃了。我昨天晚上看了半天，外卖软件上都是那个就是超市那种袋装的，不行，糖葫芦一定要吃冬天大马路边上的，就算他有自己的店铺门市，他这个窗户也得冲着大马路，就是他一定要经受冬日寒风的洗礼，它才是一根称职的糖葫芦。好想吃糖葫芦，我流哈喇子了。本龙说你之前不是自己做过糖葫芦吗？你就自己做呗。妈呀，去年我也是真的咸，今年我也是真的辣。我记得就是你要关注我早的话能看到那个视频，我当时好像做了6串吧，然后我的每个串上只有2根糖葫芦，我是用水果签做的，合计就是6串糖葫芦，12个山楂，然后做完之后2口就吃没了。但是我糖葫芦真的老好吃。又是没有买到糖葫芦的一天，所以我就洗了葡萄，然后点了炸蘑菇和炸鱿鱼。中午去吃麻辣烫的时候，附近没有卖的，然后同事弟弟跟他朋友去吃饭，我说你要看见了给我买糖葫芦，他说好。结果他吃饭的区域跟我们吃麻辣烫在同一个区域，根本没有糖葫芦。然后今天下班我在路上都没有看到，生气，所以就吃炸蘑菇安慰自己。虽然我现在一点都不饿，甚至有点撑。刚下楼去取了快递，是一个朋友给我邮的新疆的特产，各种果干呀、核桃什么的这种干果真的好多呀，我吃不了，怎么这么多？我今天晚上刷抖音的时候看到了吴彦祖的视频，然后我就突然把那个新扎师妹翻出来看了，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看过，我感觉就是会不会有代沟啊？就是我小时候就什么新扎师妹啊、千机变、玉女天丁、我的左眼见到鬼，就这些我都超爱看。那时候香港电影真的好好看的，我特别愿意买碟儿。然后科幻看的少，然后恐怖片我不看，然后其他就是各种类型国内外的我都买。就是每天就是我妈有一阵以为就是我就可能是有什么问题，我天天坐在家里看碟儿不说话，然后也不找朋友也不出去什么，就坐在家里看碟儿。我就有过就是放假的时候2天不说话，然后看碟，然后就也不怎么喝水，就嘴巴干的，早上起床嘴巴粘在一起了，就超搞笑。他这些同事真的太可爱了，又傻又可爱。又是老年痴呆的一天。本来早上出门就晚了，找不着车了，前后楼来回跑在那找车，然后刚出小区这头，路上就2个车撞了，把路又给堵死了。晚上下班回家呀，不能懒，得勤快去药店逛逛，买点冷零食啥的，无脑。哎呦我天呐，上沙发又睡着了，本来准备拆快递的，怎么玩手机睡着了？哎，我刚才不是睡着了吗？然后我现在洗完澡再敷面膜，精神抖擞。给你们拍我睡前要拆的2个快递。第一个是我买的桌面加湿器，它是一个雪屋形状的，然后里面有个小雪莲，这个我是准备放到办公桌上用的。其实我最开始想买的是我上次送朋友的那款，就是那个温泉泡澡桶的，我觉得也很可爱样子。但是那款就只能一直插电源，然后我这款是冲插一体的，就是你又可以插电插 USB， 然后你也可以就是那个充完电之后拔下电源用一阵，我觉得比较方便。因为我现在办公桌的东西很多，而且就是主机的位置就是离那个桌面有一点远，我觉得插线不是很方便，然后桌面有点乱，所以我就选了这款。然后它还有一个功能是可以带那种就是小夜灯，但是我在办公室其实也用不上，就是如果在家放床头的话还挺好玩的。它这个小夜灯还挺亮的呢，我刚开始就是按了一下开关，然后是那种特别暗的光，我还想说这种小夜灯也不亮啊，什么鬼？后来发现那个是就是加湿喷雾的模式，它加湿喷雾是自带一点点那种微微的光的，然后我一看长按钮的话会出现就是那个小夜灯的模式，那我看还挺亮的呢。
我感觉它这个亮度，你要是空间小放床头是够了，就是当个小夜灯还挺合适的，正经挺亮。第二个就是这种迷你的室外冰箱，这个我是在小红书上面看见有人就是把它组装好之后，背面贴了吸铁石，然后做成了冰箱贴，我觉得好有意思呀，就特别可爱。然后我自己就上淘宝搜关键词搜了这么一套，我也想弄一个，就它这里面还带那种就是这种塑料的蔬菜呀，什么牛奶瓶什么的，然后还有这种就是可以折叠的小纸壳，叠完之后就是那种零食盒子，反正做完之后应该差不多就是图片里这个样子，我觉得太可爱了，我也想弄一个冰箱贴试试。我现在就来组装它们。你看它拆开里面有这种贴纸，然后还有这种组装的，叠完了是果汁盒，还有什么饼干盒，就特别好玩。我组装完啦，这个小纸壳有果汁、牛奶、番茄酱，还有曲奇饼干，还有酸奶，还有冰淇淋，还有那个哈根达斯华夫饼，这也是曲奇饼干，还有热狗。我们现在把它装到冰箱里。突然想起来我没有吸铁石，我还得先买吸铁石才能把它弄成冰箱贴。完了，我明天早上肯定跟背上娃一样。我刚才喝了一大杯水，就是我一大姨妈我就超级渴，然后又特别爱水肿，就尤其是眼睛，就是肿的那个眼袋都鼓起来了。完了，要下雪了，为什么要下雪？下雪是个难题。哎，我好饿呀！我本来今天早上想下楼买饼的，然后一看下雪了，我又扫了会儿车，结果我开出小区的时候才想起来，就是昨天开始我们家路中间设栏杆了，然后我就不能一下子开到对面去买饼了，就要走好远，我就没买。哎，反正这样也挺好的，设了栏杆，那些瞎停车的人就不能停回。但是我买不着饼了，我好饿。哎，这周好像没怎么做吃的，就是天冷疲乏，而且就是我大姨妈整个人更懒惰。但是这两天皮肤真的超级好，就是那个姨妈前我肯定会爆痘，然后就是脸过敏什么的，但是只要进行时，只要开始了，前两天简直就是我皮肤状态的巅峰，就是真的是像剥了壳的鸡蛋一样，但是这个鸡蛋上可能会带一些小斑斑，但是它也是鸡蛋。看我一早上跟逃荒了似的，大包小裹的。我带了朋友给我邮的零食，然后带了我新买的垃圾桶，还有加湿器，还带了个马甲。昨天穿少了冷，今天披个马甲。好饿，我真的好饿，我真的好饿呀！妈呀，看看人家，真是雷打不动。今天轮到物件了，昨天太低。这个场景还挺好看的。没有家不好看了。哎呦天，这大雪豪天吃顿饭可真不容易啊！哇，今天外面是紫色的，我现在又冷又饿，气死我了。堵车，还有那车插队，饿死我了。我太饿了，我本来下班路上想点外卖的，但是今天下雪路况不好，我感觉外卖送到要好长时间呢。我就热点冰箱里的这个烧麦，是我妈前两天过来给我买的，然后再用空气炸锅炸点小酥肉，就是我的晚饭。就炸了这么几个小酥肉，又炸猫粑粑了。我的气球已经瘪了，这个花朵的最严重，已经漏气儿了，然后就给它放在角落里。然后鸽子的这个也有点软了，还有这两个渐变的气球，它们都有点要完蛋了。我本来想着说捅漏了直接撇了得了，但是我今天无意中看到了我淘宝购买的价格，鸽子38块钱一个呢，所以我决定给它们慢慢放弃，然后收起来，虽然有一天可能还会用得到。吃饭，饿死我了。我这个筷子都不是同一双。然后这个烧麦我好像热大劲儿了，我刚才蒸一半的时候吃了一个，但是那个面夹着呢就没熟，但我也吞进去了，我就又多蒸了一会儿，然后现在有点蒸漏了，蒸大劲儿了。然后这个是之前买的那个麻辣扇贝肉，但是不怎么好吃，沙子比较多，但反正就凑合吃吧，都买这么久了，再不吃该坏了。然后是我的小酥肉开动，妈呀，撑死我了，好撑顶。我每天真的除了饿就是撑，就没有中间值，没有正常的时候。今天晚上看河东狮吼啊，
张柏芝可真好看。最近的主题就是看老电影，看以前的港片，嘿嘿嘿。早上好啊！虽然今天天气不怎么样，是个破天儿，但是因为今天是我的生日，所以我要把它定义为一个好天。我早上给自己煮了2个鸡蛋，刚才堵车的时候吃了1个，哎呀妈，给我噎的差点背过去。我真的很想吐槽我们家楼下路口，因为我附近不是有学校嘛，然后早上那个交警调红绿灯，他就一个劲儿往学校里面放车。我可以理解都送孩子，因为就送孩子人多车多，但是从上个路口都堵到这个路口正中央了，为啥还要放车呢？然后我们这种直行的就被路口正中央的车堵得过不去。然后他调红绿灯，我这头灯有时候就10秒，就是我3、4个灯我都不一定过得去啊！这是为什么？为什么？我把第2个蛋也吃了，我现在好噎挺啊，但是我没有水。虽然我带了水出门，但我带的是咖啡浓缩液和我的梅子露，就是我没往里面兑水我就出来了，啊，噎死我了！我还没到单位，我要没有停车位了，嘿嘿嘿。中午啦，下班啦，我要去吃辣盘盘。我吧，虽然是一个就是有一咩咩仪式感的人，但是我这个仪式感它不太局限于时间地点，就说白了就是我能凑合。就是鉴于我前2天已经拍了就是我生日想拍的照片，所以就是今天这个正日子，我就一门心思只想干饭。就我已经是一个成熟的吃货了，我就觉得就是这个日子就是也不用说多么兴师动众，因为我想做的已经都达到了，我就要认认真真的吃我想吃的好吃的。我朋友送了我个草莓花束，但是这个光真的太死亡了，哈哈，我要把这个灯关了。这个灯关了之后好多了，这样还挺好看的。那个灯真的太囤了。然后就是我之前看弹幕有人问囤是什么意思，囤就是土的意思，东北话囤就是土。我要冻死在东北的街头了。我刚才把车放家了，因为那个我回家要取快递是生鲜，我就先取了，我怕快递一站关门，然后快递也没齐全，我好像有9个，但是他才给我6个还是7个，然后我现在打车去快递，我现在在这等车，我要冻死了。干饭了，冻死我了。要等我的蛋炒饭，我的蛋炒饭来了，喵喵喵！我要冻死了，我发现门口有车位，他非停那么远，直行，我俩走过来，走到车跟前，我感觉我要死了。啊，吃不动了，好撑挺啊！我要把这个羊崽子铲出来。完了，困死我了，我想睡觉了，但是我还有好多事没做，我视频还没讲完，字幕也没加，我明天还有好多事要做，还要收拾屋子，我好困的。这条视频就到这吧，祝我生日快乐，然后祝你们每天都快乐，所得皆所愿，拜拜。Like an angel with no wings, got nowhere to that's where to going. Yeah, 너만 보면 기분 좋아. 난 잠은 너 때문에 잠이 안 와. 같은 너의 미소 날 기대 이래서 알려줘 내 맘의 주소.